现在的时间已经8点了，刚刚外面狂风暴雨哦，在伴随着电闪雷鸣啊，真的是狂风啊，跟鬼哭狼嚎一样，我的个天哪！然后这个旁边的窗户啊，雨直接吹进来，吹到我帐篷上。我现在想换房间也不敢换了，出去搞不好可能有麻烦，所以就静等着它过去吧。哎呦，天亮了，一切恢复平常。复归于位啊！开门看看吧，开门看看吧。哎呀，哎呦，有点冷风吹过来哦，太阳也出来了，刚刚好这个位置。哎呦，这个窗户这里还能看到那个寒气飘进来哦。哎呦，走了走了，出发了，旁边就是大马路啊。这个地里面还仙气儿飘飘啊，因为早上这会儿气温升高了，昨天晚上那个地里面有水啊。盐源县的地理情况特殊啊，现在环山四周全都是大雾啊，围起来了。其实前2天就看着这个天气有点不太对劲啊，谁能想到昨天一整天的大晴天，临到黄昏的时候，快天黑的时候，来这么一出啊！那个风堪比台风，鬼哭狼嚎啊！幸好它不是下着暴雨，不然的话，昨天我那个帐篷肯定是淹的。然后，实在也没想到，谁知道这种天气，到晚上来这么一出呢？当然跟这块的地形也有关吧，我觉得。还好，终于平安过了一夜。早上我那个帐篷还是有点水的，我拿纸巾擦了一下。就没问题了，之后再选露营地还是得小心了。我看一下这几天的天气，还不是特别妙啊。这里有个垃圾桶啊，从昨天开始啊，就是我看到的，从梅雨镇开始，通过盐源县的县城，然后又到达这边的渭城镇，这一路有很多的开始清理垃圾啊，路边很干净啊。那里还能看到一点点雪山呢，应该是白色的。那么今天的海拔高度是由2500到达3000，然后过了隧道之后，应该就是下坡路了。那么这几天都会一直是下坡路，下到多少呢？下到西昌市的1500左右吧。这风雨过后的天气就是不一样啊。洗礼了，现在身上已经出了很多汗了，出来那会儿了还是有点冷，现在走着走着已经开始出大汗了，得脱下来了，不然闷在里面更难受。找个地方把包放下来，把衣服脱了。绕山上坡啊，壮阔，从那边上去。漂亮啊，树枝挡住了。现在的海拔高度来到了2700多了。空气真好啊！哎呀，又到一处高点，前面那个转角那一块是个停车区啊，有人在那儿休息的。转眼就这么近了啊！还有一会儿就到达最高点3000的海拔了。哦吼！
哇，一股凉风吹过来，前方就是小高山隧道啊。那么现在的海拔高度来到了2989啊，在我的左边刚好有一个商店吧，过去休息一下，补给一下吧。中午就吃个泡面了，老坛酸菜，这个隧道出去之后，应该就是一路下坡了吧？我看了一下地图上面，应该是一出了隧道就是下坡了。啊，这个隧道还挺长的呢，3公里多，继续出发了。走快一点，半个小时左右就能出来了。刚刚在那个商店那里给充电宝充了20%的电，现在总共有90%的，完全没问题的。还好这会儿隧道里面不是很冷啊，也没有凉意，也没有风啊。一眼看不到头啊，看不到出口的那个光啊。出来就看到是下坡路了，哟呼，蓝天了。哎，还有点高哎，等后面的车过去吧。OK， 没车了。哦呼，出来风还是挺大的，还是个逆风呢。天气是真的好。我这个脖子这里啊，我看到有人说是什么淋巴，不是啊，是因为上火了，火气太重了，这里上火了。这2天已经有点在消了。不会又碰到这哥们儿了吧？不会又是你吧？是的。哎呀，来，不要停在这儿，你往前开嘛。不要停在这儿，要我拉你下去吗？不用拉我，肯定是走的。你到前面嘛，不要在这旁边停，太危险了，慢点啊！又碰到昨天的哥们儿了，哎呀，服了！我估计这哥们儿在前面等我的呢。这哥们儿是我昨天从盐源县的县城出来时候碰到的，他昨天是到县城，可能昨天办完事了，今天又回到这条路线，然后又看到我了嘛。等下到前面，我估计他在找地方停车的，到前面再去聊2句吧。那么距离今天的目的地定位点呢，大约还有3公里左右就到了。到了之后还是一样，能有休息的地方呢就休息一下，准备一点补给，然后再去找露营地了。果然在前面停着呢，那停在那儿了，这样停在那边呢就安全的多嘛，然后也不会影响这一路上别人的车，也比较好一点。反正过去再去聊2句吧。哎呀，风又大了起来。其实早就到了，这会儿是一直在找露营的地方和休整的地方吧。前面好像是有的，刚刚在那儿跟那个哥们儿也是聊了很久。然后在聊的过程中呢，我昨天不是说吗？我出来这么久没有遇到一个徒步的，今天就遇到了。而且他这个徒步不一样什么呢？他是推车的，我是背包的。徒步也有很多种的嘛。他推的那个车呢，我看一下，
也比较重啊，非常的厉害。往前面再找一找吧，往前面再找一找吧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一段的下坡路呢，就是盘山路啊，就是这样绕的，前面很快就下去了。OK 了，这里有一个休息区啊。那么这一块的地图上的地名叫做青天铺村，这里叫什么？什么驿站呢？没看清楚。乍都驿站。就在这是个煎蛋面吧。哎呀。虽然说你的故事都是在说个菜的东西，你马上就去吃了，有两个菜，或者都是浪费，不要拿钱浪费不行。想在这里吃的。这旁边有个亭子就可以露营的，但是还没有确定在这过夜，等一下再说吧。嗯，双蛋。嗯。脆脆的，嗯，那就这里有个亭子，但是我担心车比较多，人比较多，应该不会。问了一下，晚上还是比较安静的。已经6点钟了，往前面再去找找吧。这个转角的地方车太多了，还是往前面再去看一看吧。还是往前面去找一找吧。这会儿这个天有点变天的感觉，反正我感觉晚上还是会有雨的，包括后面这几天都会有雨，但是它不是100%下。有概率的40%、50%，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。我推测了一下，前面应该还是有更合适的地方。那个位置车太多了，特别是大货车，是个拐角的地方。这会儿车也多啊，因为他们往前面走的那个方向呢是盘山路啊，所以会慢一点。这会儿呢车都是一辆接着一辆。快天黑喽，今天还真的不好找。弯道又多，车也多，路又窄，这会全部堵在一块了。还有20分钟就到7点钟了，接着找啊，那没办法。这里还有几户人家呢。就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还是没有看到合适的。按照这个地形情况的话，肯定不是那么好找的。但是要是一直找不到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往前面还有10公里呢，就到达了平川镇啊，所以不要紧，找不到了我也能走到那儿去，所以没有问题的。这就是为什么一开始前面的7个月、8个月，我不停的锻炼这个徒步能力啊，因为有时候产生一定的意外情况之后，你别人说你走不动了，但是我能走得动啊，我还能再去找一找啊，或者去看一看啊。或者去寻找资源啊，等等之类的吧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7点钟了，离我最近的一个地名叫马黄铺，这里有一个施工工地还是什么？这里写个什么电子商务中心，过去看一下吧。我看到有空地方了，不行啊，都是人家住了施工工地的工人呢。往前面再接着找吧。夜幕降临啊，到了月湖休闲庄了。不太合适啊，还得接着找。下面是养牛的，我都听到牛的叫声了。我现在的这个位置应该是来到了叫土公铺村的。往前面再走一会儿的话，应该就到了小高山观景台了。如果那里没有的话，那就接着往前面走啊。这会儿状态一点点问题都没有啊，照样可以继续往前面的。这里车多了起来了，前面过去一点点就是小凉山服务区啊，观景台，其实也是服务区。在前面说了，这里有一个服务区的，原来这里叫土公铺服务区啊，但是小凉山观景台在哪儿呢？没看到啊。哦，就这儿了，不找了，这也不影响别人。就在这儿搭帐篷了，
旁边这里遇到一个湖北的叔啊，我应该喊他喊叔了。他们也是出来旅游的，有一个房车在这里搭。我问了一下，他们也没问题，就这儿吧。我要是想服务，我的条件，你可以女儿在北京给我买了一个房。哦，我们那个早上市我买的也有房车库。哦，那您反正就好好享受吧，对吧？我要是不想出来，在家里也比较享受。对的。我这个人喜欢冒险，搞一些人还是要多出来看一看，每天的心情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是吧？你看您这笑声多爽朗，对吧？中气十足，跟小伙子一样。哎呀，总算弄得差不多了，现在把这个气垫的气打一下，基本上就搞定了。那今天的内容到这里也就差不多了，那么明天还是一样，正常继续啊，拜拜了。